玄门养尸秘法，我家老祖宗居然是养尸人。养尸之术，有伤天和，传承者五弊三缺，甚至我都已经是死过一次的人了，还管什么有伤天和、五弊三缺？只要能在末日活下去，只要能报复那对狗男女，什么代价我都认了。我张家养尸法得天独厚，能养人间帝将。九天仙将，九幽魔将，万灵妖将，以及融合四大神将特性于一体的绝天祖将。既然要养尸，那就养最强的。绝天祖将太过逆天，大道不柔。若想炼制，须以大气运镇之，吾已备好阵物。若后人有知于此，可自取。大气运镇物，老祖宗说的是这两个吗？这是传国玉玺，能搞到这种宝贝，我那老祖宗到底是什么手眼通天的人物呀？能和传国玉玺并列，这里又是什么？噬黄龙袍，这气运真是大到没边了，拿来做阵物再好不过。只要能培育出绝天祖将，这个末日还不是任我横行？首先得寻找一具合适的尸体。该死，我的肺癌已经很严重了，最多还有半年可活。就算养尸术再厉害，也不能续命。那要是我把自己给练成绝天祖将呢？岂不是两全其美？